市长怎么看？董事长韩国瑜发动开除联署的是蓝营粉专蓝白拖的逆袭，联署书上列出韩国瑜罪状，包括指控党中央密室协商、恶意攻击。都必须要来好好的思考，好好的深刻检讨，绝对不能只是从单一个面向来看，而且很多是必须要整个党，怎么样重新思考我们的方向。党内要检讨，不要。